大家好，我是李学政。今天呢，我就是跟大家说一说这个我刚才说的那个喜讯的事这个喜讯啊，我在微博上讲、啊，也只有配这个配在张子汉身上。为什么呢？你说一个到自己受了侵害，到公安局去报案，公安局受理，这是一个很、很、很非常正常的一个。 一个一个一个程序，一个行为，但为什么说是喜讯呢？要知道啊，张姓演员张子汉自从被列为劣迹艺人、遭到封杀以后，他不是说仅仅失去的是工作，他失去了在社会上活动的任何权利，所有的他的账号没了，没有他发声的空间了。最可怕的是。 连有些电商平台都不能打出他的名字，任何社交平台不能出现他的名字，出现名字就违规。也就是说，他的权利的失去，绝对不仅仅是工作，是演艺事业。如果是演艺事业的失去，我觉得他不干演员，他可以干制片，也可以干当编剧，是吧？这都没什么大的问题的，因为他遭到的。 是前所未有的一种网络恐怖、网络暴力。假如这个人确确实实伤害了民族情感、民族感情，去鬼市进行了参拜、参观，啊，是带着那种背叛祖国的这种恶劣的主观意识去了。 他受到这样的惩罚，我觉得是最有用的。对不对？我真的不为这种人感到可惜，啊！当然了，尽管我们的国家媒体啊，不是一个两个的，很多的，在这个旅游日本这方面啊，是抱有极大的自信、开放心态的。哎，我们央视新闻也发了这个到日本旅游的游客。 啊，都要尽量的到鬼市去看一看，要记住那段历史，记住那些鬼的样子，那么，让我们深刻的记住历史，不要忘记我们曾经遭遇过的、遭遇过帝国主义、日本帝国主义的侵害。我觉得这都是很正常，一个开放的心态，一个民族的自信。然后我们是战胜国嘛，对不对？他一个日本小日本，你说有什么那么避讳的？特别是。 在没有任何证据的情况下，一个造谣的人散布了一个假消息，我们的有些单位竟然以这种东西为依据，对一个演员进行全面的封杀抵制，造成了不可估量的恶劣的影响，对不对？人家现在我不是为他洗白。 我是觉得他有可能被冤枉，我们的有关部门、有关单位、有关媒体，能不能让他出来解释一下、辩解一下，也让有关机关审判一下，把证据拿出来，是吧？一二三，三二一的论证一番，只要有他能跑得了吗？我们经过一个过程。 列举出他的证据，让他输的口服心服，让我们所有的或者喜欢他的那些粉丝们，让他彻底的看到真面目，那多好啊！这样我们的舆论多统一啊！为什么就不给他这个机会？有的单位假借官方的身份，甩锅上级部门，甩锅。 高层领导把这种行为说成是领导的旨意，是有些部门的旨意，我觉得这这这这完全不符合新时代社会主义法治的这种要求啊！你尽管是个协会，对吧？你有你的自律，这个章程没有问题，我们都支持。我从开始我就说我很支持他们勇敢的。 有担当的，对有些这个违法违纪失德艺人或者主播的这种惩戒，我觉得这种行为是对的，应该提倡的。但是我们要有个规章制度，只要是带有惩罚性质的东西，一定要慎而慎之再慎。 你影响的不是他一天两天，甚至他一整个的一生，整个行业的生态，整个的规规矩，对吧？我曾经说了，你惩罚别人，你得让别人有一个规矩可遵守。你给大家列举出来，到底怎么做才符合要求，是吧？让我们心中呢有个数。你没有，完全没有，你就搞了个道德自律委员会。这个道德自律委员会，别的协会都有张三李四。 某某单位的正式单位和名字，接受社会的监督，而你根本就不敢列出来，还拿着道德自律委员会这么一个牌子审判别人，而你自己躲在后边不敢露面，接受大家的监督，你能服众吗？你能让我们这个行业？ 尊重你嘛？所以好多人都觉得，我呢，大喊一声，让他们感觉到了一种质疑的声音，感觉到了一种反对的声音，好像他们就不舒服了，当时就急了，啊，要出大招，啊，要使用什么手段，啊，让往我身上泼脏水。 是吧？还要试图要封杀我？你看你们的这种所作所为，你们这种肆意妄为的这种态度，这种嚣张到了什么地方？不能听到批评的声音啊，这是不得了的。我们的党政机关还有被监督的责任，对不对？你一个民间组织，一个社会组织，就如此霸道，怎么能服众？我们都是对事不对人的，因为我都是批评的只是事。 但我绝对不对某些人，包括很多网友给我提供的那些所谓的私德上面的缺陷，对针对某人的，我通通不在意的，我根本就不在意，我不会拿这个东西来反击某些人的，不像你们，也包括对付那些黑子，满嘴的污言秽语，满嘴的脏话，对付他的只有反。 我们不能用同样的手段、同样的形式、同样的办法来反击他，那样呢就，跟他是一样了。所以现在这个环境，我创建了这个做网络空间文明参与者这个话题啊，将近十个亿、十个多亿的这个流阅读量，也非效果非常好，是吧？当然，我们也瞄准了个别黑子，坚决进行法律诉讼，是吧？对这些人绝对不客气，但是对那些曾经有污言秽语。 后来在我提醒、批评之后，迅速改掉的，我建议有关人员把它拿掉，不要对他们产生任何的这种这个过分的反击。发现有了，发现改了，就 OK 了，对吧？完全没必要再。 穷追猛打，目的不是反击，而是，而是一种手段，啊，而是一种维护自身权利的一种是，一种方法，啊，我们的目的只要达到就行了。更多的团结人，啊，那有些人也是被蒙蔽的，被舆论蒙蔽的，因为他是真正的那种爱国情怀，就发现这种人就不行，啊，就愤怒。 啊，这种人只要没有恶意，没有太大的恶意，就要过去。所以今天呢，这个小张啊，张哲瀚能够在警方立案成功，被警方受理报案受理，这是一个巨大的，对他来说巨大的法治进步。哎，是一个大的喜讯，因为原来他在别的这个在外地啊，在南方一个公安局去去去报案，根本就不受理。 他们都很担心这个舆论。北京就是这个，啊、呃，确实是首都啊，啊、呃，敢于担当，确实值得点赞。而且北京的民警，北京派出所、北京这个朝阳分局，啊，这个这个将台吧，这我我我我我我印象是将台，这个派出所的民警还问，为什么不早来报案？ 那小张就说我网络暴力太严重了，根本就不敢出门。所以，不管怎么说，正义的力量是强大的，正义会迟到，但它绝对不会缺席。我们每个人都要用温暖回报社会，用感恩回报时代，哎、呃，用我们的善良良知来迎接未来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，感谢大家。